现在呢，我们在 Huntington Palaces 的第4块地。那这块地呢，它是在它的角落。它的角落的意思呢，就是它旁边有一个公园。这个公园呢，是小朋友可以开生日会，或者是说它这个地方有一些足球课，还有一些其他的课程。然后呢，每年的那个万圣节的药堂就是从这个地方开始。然后呢，它的优缺点其实很明显。优点就是这块地呢，实际上它性价比不错，因为它只要了399.5万，是目前我们看的在韩廷顿 Palace 里边最便宜的一块地哈。然后占地呢其实也不小，8630。那么缺点呢，可能就是说它离商业区比较近，有的人喜欢，有的人不喜欢。那因为后边这个楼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被烧掉了。那这里边呢，本来是有一些小朋友的课程，然后有一些地产公司，有一些公司的办公楼。然后呢，刚刚我提到的公园呢是在另一个方向，所以就是说优点缺点都是同时的，就是说你可以走路去很多地方，但是缺点呢，就是因为会有很多商业的车出出入入，然后旁边也有一个大的停车场。但是呢，就是性价比来讲呢，它反映在它的价格上边了。